迄天我甲子倩，确实有暗算要设计亚杰，所以王亚杰真正死在你的手头。照理来讲，是安尼忘掉了。 两个，无良心的江阿诺，你明仔对伊来讲到底算啥？江律师啊，你毋是爱阮对你坦白，我都已经老实讲啊，你哪会阁动手拍阮啊？这抗争的代志毋是我家己会当控制的，我甲东俊是真心相爱，阮嘛无希望代志走到这步。江律师，白白拢是查某人。 你敢会当徛伫我的立场，小体谅一下？小体谅啥？这么真明显，就是有人在偷偷甲恁接话，甲恁两个接话到死。恁若是较早甲我讲，恁甲王亚杰的失踪有关系，代志我会变到安尼，规个桥生嘛袂去，有迄什么神秘人控制？我真正会互恁气死！哎，妈妈，哎，江叔。 江叔，江叔，你莫生气啊，阿莫生气，我嘛想袂到哦，我会暗中有人对付我，我想一定是迄个神秘人哦，倒来做的啦，因为为着要替亚杰报仇，毋才会收钱包哦，要甲我逼死啊！所以讲，王亚杰是毋是真正已经死啊？伊怎么冒出你的头的？哎，其实我嘛毋知啊。什么意思？因为王亚杰无去啊。 卡洛斯，我有查过相关的案件啊，是毋是只要黄亚杰的尸体找无，我甲东俊拢无爱承认甲伊的失踪有关系，那恁法官就无法度破阮的罪。是啊，若是要赔礼，阮甲亚杰失踪的这个代志哦，应该无遮尔困难啦吼。即嘛应该是先处理阮的人捡人偷窃的代志，这是重点吧。 爱情该如同志，我甲东俊才有才调去处理王亚杰的代志。即卖上要紧的，是爱情阻止迄个神秘人继续甲线索等互警方。上好是家己找出来，我甲东俊才有法度安全落总敢毋是？哎，子倩，你先来呀。刚睡醒就停。我看卖咧。 变到这尼严重啦！哎，先坐落，来，先来。江律师啊，子倩即摆的状况哦，恐惊，阮是无法度换去别个所在啊啦，阮可能暂时要住一下这一站啊。 所以，该当麻烦你啊，替我传一寡止疼消炎的药啊，先帮助伊度过这关啊。江叔不叫伊代志，我做袂出，药啊我会替你传。麻烦恁两个乖乖点面声，莫搁惹代志啊。我会搁替恁想办法，看要安怎摆脱海市杜光亮的。江叔，多谢你啊，那恁麻烦你啊。Dora，你讲我现在算啥要甲我讲？ 昨我甲陈东俊临时签记名，所以你知影，因即摆伫咧倒位。我过的时阵，因佫甲我试探，看我是毋是倒来，才知我早着有犯规。陈东俊的心机真正有够大。那恁两个有甚物新的讲法？你传我的相片，我有调伊看，而且是因为讲伊对亚杰落水了后，做伙甲设计。 真正是真有够多，你的信任够多，你到底有我的代志，来有毛难啊？真正是当你，我妈咪，我怕伊，骂伊，问伊阿姐即马是毋是真正已经死啊？伊即马人伫倒位，伊拢避重就轻。
你知影袂当讲老实话，才有机会当脱罪。咱绝对袂当让伊过手的，无甲伊逼到走投无路，伊是毋知影要死。伊嘛绝对无可能坦白老实。不要紧啊，你袂记啊？除了 Dora， 搁一个神秘的人，一直暗中甲咱斗相共。迄凶器会凶出现，还佫有，昨昏遐相片真明显，就是针对因两个人。所以我相信，迄神秘的人，佮咱是殊途同归，无抓到因两个人，誓不罢休。对啊。因为发现杜光咱的尸体还佫有凶器的时阵，阿强拢伫现场，所以哦，我约阿强等你过来，看是毋是有甚物新的线索通提供。多啦，讲到阿强，我就想要问你，你的名叫做江超越，阿强的名叫做江超强，你的名这么像，你够实在？应该只是巧合，你讲的迄个人我无实在。啊对啊，陈东俊应该马上就要有动作，我袂用点只收久，我先走。现在就叫要走，我袂请恁嘉宾嘞。免啦，啊，若是有啥物消息，我会阁甲你联络。我有了不对，伊是传匿名简讯给文扬的人，确实就是江超强。原来这个目的是啥？刚刚伊是针对我，我都管遐济啊。今麦无任何代志，比赶紧找到雅姐搁较重要。江老师，你来啊！江老师，有啊嘞啊！你哪知问题者？你是不是逼江老师找你来？我是来替你个麻烦处理掉的。你若是敢伤害子轩，我就跟你拼！你到今麦竟然还搁咧威吓伊？你即麦是头壳内面底水哦！我早甲你讲过，林子宪是一个煞星，你离较远的。啊，若无早晚有一天你会去害到，你唔相信我，你即马食着惊啊吼！原本就管阿这条啊，就算讲别空啊，你嘛要用正当防卫这个理由啦，闪避这个责任。结果你即马互带衰去啊，因为那变作通缉犯，你不管家己的前途拢乌有去，你家己都这无大去，你有想过无？你身上派几个大集团？你身上派几万的人？因的生活，你啥物拢无顾，就干焦顾这个歹心毒性的查某？我不准你来顾子谦！你若继续要安尼执迷不悟，我甲你的头拄去巷路遐巷，一直到你头壳内面的水啊，规拢巷道的位置，你要信无？莫啥物讲的话无爱啦！我甲你无同款。你会当自私自利、忘恩负义，还阁我做袂到？江叔，阿尤阿哩啊！听伊。对去啊！子谦，你慢些啦，紧食袂吼？等一下，迄药啊，就会当神仙作用啊！来，我也是爱着较惨死。再有啊，我不是救你，我是救我的后生。地主的平爷意外真相，代表进程，我暂时先留你这条命。
若是我确定伊的昏迷是你造成的，我甲你保证，我绝对予你生不如死。我会予你靠袂住，你即马就直接痛后死，直接向求着一个解脱。你到底爱我讲几遍啊？子倩根本就无要伤害妈的意图啦！你袂当因为对伊有偏见，你就硬要甲这条的杀互伊打。非得我即马已经无法度甲子倩切合你啊啦！假使讲你若是无法度放下你对子倩的偏见，干那愿意甲我斗相共，那呢这条人情啊，我甘愿无爱欠你。我着叫江律师替我翻案就好啊！你真正是唔知好歹哩。虽然你安怎讲啦，为你即摆局势，就是愈少人知影愈好。你意见太多，一心是来乱的，安尼只害我甲子倩杀无路。大门伫遐，无送啦。德委员，你误会啊！我会找丹丹过来，是因为伊找到会当救你的办法。你找到办法救我吗？你即马晚一会哦，你伫冷静落来，听我讲啊，我找了什么方法救你啊？到底是什么办法啦？等到被收集的关键证人，要替你跟林子谦翻案。什么关键证人啊？陈秀。李相，你是一枝乡的房屋人员周先生，杜光亮出代志迄案，伊拄好在值班，所以讲伊的证词会当替恁拜托下。伊会讲什么证词，我应该先知影吧。周先生伊甲警方讲，伊也咪看到杜光亮咧威胁伊，后来就看恁两个拍起来，后来杜光亮去互周光亮攻着头，受伤就走去啊。伊看到杜光亮走去的时阵，人要活得好好，安那刷落来，伊是安那死，死伫咧倒位，迄就是警方爱去调查的代志，甲你完全无关系。啊，不过警方敢有可能相信我？我只好警察了嘞，因早都去认定我是畏罪潜逃啊。所以等下我爱你甲周先生去投案，你就甲警方讲，因为你想要赶紧洗清你冤枉，着急要找到关键的证人。所以不得已，你才会找警察局。江叔啊，阮爸这招敢有效啊？不管是甚么款的案件，拢共款，只要有新的临证物件，警方就要重启调查。虽然讲安尼做，无法度马上予你解脱嫌疑，啊，不过至少会当先解除通缉，予你有搁较侪时间会当应变，代志一定会有抽屉的空间的。现在你还认为我是来找你的麻烦的吗？爸，是的啦。但是你替我解围啊。加点咪。我就是看袂过，陈东俊竟然为着这判刑徒刑的查某，参加自己的性命都拢无爱顾。我即马好好甲你讲，无表示我对你的看法已经改变了。听好清楚哦，我甲你的笑，早晚拢爱算。妈，你莫管咧针对子倩啦，算我拜托你好吧。那也是紧去投案，把时间送去边。子倩，你讲阿多惊？应该应该。阿娜呢？恁去出发了。子倩，我抱你了，你放心，没有代谢啊。